Leo 聊世纪，天天都更新。大家好，我是 Leo， 今天来看孟加拉人对上条顿人。这场比赛是天梯的阿拉伯地图。先来看一下出生点位十点钟方向的孟加拉人。孟加拉人的特色呢，是他的大象哦，拥有三项之力哦，拥有这个抗招降、抗额外增伤，还有这个攻速加成派科技哦。所以看让他的大象哦，不管是毛象夫或者是大象工兵哦，都可以获得这些优势哦。那孟加拉人呢，比较有特色的东西是他保兵战车单位哦，可以变成近战攻击或是远程伤害的模式哦，非常的灵活哈。那孟加拉人主线的任务呢，还是要走这个工兵路线哦，枪兵路线没有三级的步兵铠甲，但是遇到骆驼啊或是大量的骑兵状况时哦，还是需要升级枪兵的。轻骑兵的部分呢，拥有这个加战矛两滴的伤害值，所以克制战矛出轻骑兵非常舒服啊。那孟加拉人的僧侣呢，天生双三防哦，所以遇到垃圾兵时哦，也不太容易被击杀。那主要呢，他的经济的加成呢，是在于升级时会给予两只村民的优势。城堡时代五 TC， 地龙时代直接给你十只村民哦，所以这个经济非常可怕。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这边出生点位，大约四点钟方向的条顿人啊，是我们的旋律啊玩家啊。那条顿人呢，他的特色呢是他的农田非常便宜，而且他的游侠呢是近战防御哦最硬的游侠，他的步兵跟骑兵哦这个游侠单位呢近战防御力哦到地龙时代可以加二点哈。那条顿人呢，他的团队加成还有抗招降效果，所以即使条顿的游侠没有耕种技术哦，也有抗招降效果，城堡时代也不太容易被招降哦。那条顿人本身也是僧侣科技全满的文明，所以要打僧侣战也 OK， 而且他有这个火炮、工程工程师，甚至还有重头，在团战里面，条顿人算是一个很可怕的一个强势文明了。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这两边的地图。那地图目前呢，看起来黄金左边有一块，右边有一块，两边的黄金位置看起来还不错，开 TC 都是一个很适的位置。这个地图来说，对于旋律是一个不错的。好的，黄金这边可以稍微围出去一点，石头稍微围到这个地方哦，围过来，好，这边可以直接围到底，哦，围到底，围到底，就可以围得很舒服哈。整体来说，地图是很不错的哈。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塔套这边的地图，好，这边地图看起来左边一块黄金，右边有一块，只有这一块黄金比较舒服一点，这块黄金太外面了哈，而且没有东西可以防守，即使开了 TC 哦，这个 TC 的运作资源效率也不是很好。但是需要防守情况下，还是得下 TC 了啊！毕竟这个黄金挖完了，村民势必要到右边啊，或者左边哦去采资源哈，所以这个村民呢很容易就会炸裂了。好，那我们接下来看到两边已经准备来升封建时代了，这两边选择的打法都是没有选择偷织布的，很正常的一个升级封建的战术开局啊。那孟加拉人在这个时间点意识到封建时代村民就会领先两村哦，所以我们才会说这个每个城的东西啊，生时代时给两村经济会很好，就是这个原因哦。尤其是在封建时代跟城堡时代初期哦，这个经济是非常领先的。好，那塔套这边是转出了马厩啊，选择了马厩开，这边吃了一发箭矢，剩30滴血。好，等一下来一农一牧，准备来撒农田了。好，一农点下，马上来点田的话，通常可以吃到这一级农的加成，所以这个肉量、哦、通常会好一点嘛，变245啊，到250。好，那这边条顿呢是没有点农田的，一级农田没有点啊，这个农田可以看到这边差了大概80肉田，80肉左右啊。但是条顿的农田很便宜，所以即使不点一级农也没差啊，反正我再撒第二轮就好。虽然这个木头消耗是蛮多的啊。好，但是不点硬农的优势呢，就是自己的肉马通常可以多按一只，所以我们可以看到现在旋律已经来到四只肉马，塔号这边只按了两只轻骑兵，一只轻骑兵而已，所以不点硬级农的差异哦，是差在这个肉马的数量上、哦，在前期的部分。但其实旋律这边是已经围死了，直接一个爽围啊，真是爽围。那塔号这边则是利用了石头的地方去做围加。那这边围家可能会有点危险，肉马数量有点多，村民过来直接打了一下，好，强兵过来防守应该没问题了。好，果子一留在外面，强兵要赶快回来防守。现在这个局面对于塔套来说是比较被动一点的，只能先围好家里啊，地图不好就只能先守家啊。
好，现在落马四支，两边都做不到任何的事情。哎呦，但这边六支了，来到六支对四支。好，但塔到这边一级农的优势开始慢慢出现了。我们可以看到农田部分已经快要吃完了，这已经剩下80肉、70肉。好，那玄力这边有没有把农田自动种田给取消呢？哎，没有取消，选择了这个一级色转工兵，工兵来了。好，看一下这一波会打进去吗？好，围房子的会围不起来，直接补了一个四级在后面。现在这个局面，塔塔来说真的是没有办法打。好，家里要不要补个射箭场，还是要补马厩？继续补马厩的话，就直接继续爆马。好，这边决定撤退吗？哦，没有继续进攻。好，那这一级农还没有点，我们来看一下玄力到底会点这个一级农，或是取消这个自动撒农田的能力。还没有哦，两边准备来升到城堡时代，但是塔套孟加拉人这里没有打算要升级，而是选择点下了品种跟轮轴技术哦。这一波工兵要被追着打了，一攻还有30秒的时间，这个 timing 点上前开打其实很不错，哇，甚至点下了轮轴技术。好，这里落马还在补，好，等枪兵来了。枪兵来的话，这一波会战肯定是很难打咯。好，玄律在等枪兵过来支援，这一波没得打。好，退了退了。好，农田这里没有取消，点下一级农，哎，但是算蛮及时补下咯。虽然这个田还是可能吃不到，因为农田会先好啊，175。好，但这一片田吃得到了哈。好，还算是细节做得很好，这就是世纪帝国的细节哈。可能有些玩家平常不知道我们在说的世纪帝国的细节累加是什么哈。好，这个部分哦，经济的部分就是细节的一种啊。OK， 这游戏就是非常的细哈。那孟加拉人呢，这边是补下了三根箭塔啊，上了三柱小香啊，三柱香啊，这个香应该可以烧一阵子啊，暂时不会被烧断哈。在前期来说，箭塔防守是很舒服的，但是孟加拉人这边挖石头，就意味着很有可能上城堡时代会打一波这个保兵马战车了哈。通常挖石头接战车是一个不错的打法哈。好，这一波落马过来，正面扛线，两只枪兵过来戳不到，找三只枪兵在后面一样被落马挡住了去路。好，罗马过来想去抓工兵，但是后面的枪兵回头，正面的罗马在往前打，这边两边细节拉得很满，但是正面的枪兵血量有点低，这边一波直接硬打，你上了城堡时代，那我更要打了，这一波不打我待会会更痛苦。塔套这边细节又再次拉好拉满，这里不想当吴三桂开城门。 OK， 这一波打得非常漂亮啊，塔套直接硬吃，吃光了条顿人这边的主力。本来条顿人这边可以升到城堡时代，升级之后可以舒服的出门，现在变得很不舒服了，连出门都会有点困难了。好，那现在继续用落马争取时间，塔套这边有足够的时间可以升级。好，现在三 TC 准备点下了，三 T 点下，那现在二级伐木要赶快优先点才是啊。条顿人这边二级农哦。二级木才对，不是二级农，二级木要赶快点啊！好，点一下二级木，那这样经济就可以稳定下来。那这一波骑士加工兵，这里的村民要拉走了，啊，来到这边伐木，那这边伐木依旧会被控，这三根箭塔都防在了这个牧场的位置，而不是伐木区。但没有关系哦，待会城堡可以直接插在这个位置，或是直接正面的位置插出来，好，在前面伐木也没问题。好，轻骑兵准备要来马上提升上去，先开一个 TC， OK， 城堡补正面没问题。好，轻骑兵点下二级马凯， OK， 该点的都点了。好，修道院待会要补一下，修道院的部分塔套可以选择补在家里这个位置啊，或者是正面的位置也可以，偏正面防守也比较轻松，但这里有点卡到了，不要偏向后面这个位置啊。好，那现在大学马上就补了，这里补大学可能是要走战车咯，所以待会可以直接
啊，去做这个弹道水的提升。但这边补大水并不是要马上点弹道水，而是为了赌口而已啊。当然也可以赌四级啊，但是现在毕竟城堡时代嘛，赌个大水刚刚好啊。好，战车有要按吗？没有要按的话，这里难受咯。这一波开打，轻骑兵在后面没有办法全力输出，这个牧场卡在这里，没有办法让后面的工兵出去。哦，后面的工兵终于被打到了一下，但是轻骑兵在前面被挡了太久，这一波交战轻骑兵是输掉了。然后这里补了一些轻骑兵之后，转出了大象，想要正面硬扛，枪兵要不要一起集结呢？好，枪兵过来集结，戳就完事，肉马打工兵，枪兵戳骑士，有戳到了，漂亮，这一波成功守住。但这一波旋律也让卡套没有办法称心如意的开启城镇中心，经济开始有点落后了，51村对66村。好，旋律这边打得非常漂亮，城镇中心的闲置还在压制在1分30秒以内啊，来到了26分钟。好，这个秒数也算是非常非常短了啊。好，这个时间点就可以开始考虑点二级农田了，但是旋律没有这样想啊，可能是打算用一级农田打到底啊。反正条顿农田就是便宜啊，点不点其实无所谓，重要的是经济赶快农起来，好，最重要。好，那接下来看到孟加拉人这个是点下了一级的工兵铠甲啊，工兵铠甲补下了，待会这里可以收村啊，放到这个亮光塔里面。增加一下这个箭矢伤害，但是现在旋律并没有要猛攻，所以应该还是以骚扰为主。这里村民贴得很近，一村拿下，第二村、第三村没问题。哇，这个骚扰直接又抓了三村，孟加拉这边是非常劣势的状态了。好，这里工兵补下了一级射，战车算是一个很好的体质马工文明啊。这个战车的马弓血量是真的多啊，125滴血啊，连这个土耳其的马弓啊，白血马弓都比不上孟加拉人的战车啊，而且战车后期还有攻速加成，再搭配这个近战的切换，灵活的弹性是相当好啊。好，轻骑兵在里面溜，哦，条顿这一波很赚，这个轻骑兵没有做到任何的事情。好，现在点下了二级射，二级射点下，两个战车就开始有点伤害了。好，轻骑兵这波骚扰，骑士最后还是解决掉了，但是被偷掉了一村。好，旋律现在是64村对88村，现在两边的军力跟村民数都有所差距了。卡套这边的军力也可以看到只有950块而已，那旋律这边来到了2400啊，村民差距来到了22村左右。哇靠，这个村民差距真的是有点多啊。好，那条顿这边待会可以赶快补下更多农田之后，36片田稍微停一下骑士，准备来升帝王时代。打一波重装骑士配游侠，还有这个城堡压制打法，也是一个不错的哈。那条顿人的城堡也是世纪帝国里面城堡射程最远的文明，这个炮门夺口点下，在于后期的条顿控图是非常恶心的一个能力啊，真的是很讨厌啊，走到哪里都是条顿的城堡啊，那个射程非常的可怕。对于防守来说就会轻松许多，而且近战这个条顿的骑士近战防御又特别硬啊，城堡防守，游侠往前冲啊，这个是条顿后期非常绝的一个搭配组合。好，那条顿人现在是没有继续补工兵，而是开始全力补骑士，因为只要一旦对方转出了战车，自己的工兵奴兵就会被压制住，不管是体质上啊，或者是这个造价上啊，人家的存活率自然就是比工兵还要高啊。嗯，好，那是战车这个单位非常的弹性啊，所以如果待会如果需要的话，还是可以切换为近战模式跟骑士对打，而且拥有扩散伤害的效果，自带 AOE 啊，非常的猛。但是要猛起来，也是需要先把攻防给点起来。
那战车这个单位呢，它是吃这个工兵护甲的，所以这个虽然有二级马铠哦，但是其实根本没有办法提升自己的防御力。好，现在有战道学，继续用剑石 poke 啊。那条顿人这边城堡可以进行补血，免费的草药治疗。条顿人骑士残血了，可以去城堡休息。正所谓的医院骑士团啊，正在说条顿人啊。好，残血的骑士正在等待城堡，正在一直被这些战车压制，很烦啊，一直切远攻。一直是换你的血量，而且我有弹道血，打得很舒服。好，点下了派科技，哇，直接加攻速，不演了。好，派科技点下，哦，结果这边高地工兵伤害来了，直接射倒了两批战车。好，前方的 TC 应该是没有办法浓了。好，这里还是补了三片田，想要物尽其用。左边又补了一个城镇中心，好，这一波最晚补下是最好，那这样村民就不会这边过多。好，这波村民被射倒了几只，更是成功堵住了战车入侵的路线。但战车其实也没有想要进去的意思，他也知道后方有非常多的追兵。好，点下地龙时代了，旋律这边是继续补骑士。好，直接切近战吗？哦，没有，是刚好被卡到了一下而已。好，战车还是远攻模式，战车挡到了这一坨奴兵的进攻路线。好，卡头这一波打得还蛮不错的，好，但是旋律现在经济优势实在太好，可以看到资源量已经领先了3000多的资源。好，再差个500资源就领先4000了，这资源量非常可怕，所以才说挑顿人不管是单挑是团战都是一个很顶级的文明。可能单挑还好，但是它的对应性来说还是不错的。我觉得是比有没有 T 2已有 T 1啊啊，没有 T 1有 T 2，相反啊。好，左边骑士直接冲过来，这根盖宝可能难盖了，战车赶快拉到全部左边。好，旋律这边地龙塞点下之后，马上点一台巨型投石机。家里待会可以考虑补一根城堡。我的位置可以考虑在这个方位啊，这方位可以守一些金矿区啊，这点下金冠的话防守就轻松了。好，战车过来，那家里的城堡就可以点下金冠，神圣的城堡就可以补巨头。好，那这样对于桥墩人的工程方面就会轻松很多。现在战车数量还不是很稳定，战车数量现在只有30台左右，孟加人帝王时代还有1.5分。好，那现在城镇中心的数量是4个，所以大约帝王时代会直接补8村哦，这样就可以追赶上这个条顿人的村民劣势的状况了哈。好，这里又抓了几村。好，条顿直接点下了3级马铠，还有重装骑士，果然还是要走游侠路线。毕竟战车这个单位，你不用4条腿去追，基本上是追不到啊。好，直接切近战打吗？但是打的东西是什么？农田？哎、欸，白痴了，在打采矿营地啊！把采矿地打到直接烧起来了。这一波战车想要硬换，但是可能来不及了。重装骑士升级好，3级马铠也来了。这一波正面硬弹肯定打不赢。帝王时代的条顿人近战防御是7点。那近战攻击只有12点的战车，打起来是有点不痛不痒啊，吐了，这一波完全扛不赢。好，但上方这一波有一波游侠大冲锋吗？哦，是重装骑士冲锋，哦，直接扛着城堡伤害冲了进来。好，但这个不期近战也不行，因为远程伤害也对他来说没什么伤害点，只有6点防御力啊。战车现在是7点。你要点下化学跟3级射才可以变成远攻模式，现在暂时只能靠近战对打。好，现在乔顿家里的战车已经解决了，想把所有的骑士往前补，开始进攻了。这一波战车能够挡得住骑士的压制吗？好，这里再补一下精锐的升级。孟加人的村民数终于追上条顿，但是家里直接被重装骑士踢了进来，
甚至连游侠的升级已经补下。好，那现在三台巨型投石机也在努力攻城当中，现在孟加拉人光是防御就快要受不了了。老多人现在继续补下更多的骑士啊，好，这里村民赶快往后拉走，怎么办？再切近战，回头砍，这里补一个城堡，这个城堡能够守住吗？完蛋了，经济已经炸裂了。好，这里终于点下了三攻。好，有些战车在发呆了，战车数量已经开始不够。三攻好了，精锐战车伤害值终于来到了最巅峰。好，攻击力16点的伤害，比游侠少了2点，但是它有攻速加成哦，所以也不会太落后，而且还有扩散伤害的效果。所以跟游侠互打的话，数量多还是能拼比一战的哈。好，那现在数量上来说是孟加拉人非常劣势，巨型投石机直接在脸上架起来，哇，直接不留情面，一波带走。好，全部拿下。这里17只的游侠，好，他到这边打出了 GG， 我们恭喜条顿人拿下比赛的胜利。哇，这一把孟加拉人真是打的算是有点憋屈吗？也不能这样讲，只能说孟加拉人前期虽然打得凶啊，但是节奏很明显被条顿人带着走了。这个经济节奏，条顿的免费农田的优势实在是太强大了啊，所以到了后期孟加拉人经济要追上实在是很难啊，除非前期这些肉马有做到事情的话，但那坨肉马没有做到太多事情，直接上到了城堡时代。然而条顿转出了大量骑士之后，可能就希望不多了哈。好，我们来看一下经济的部分，经济的部分就是由条顿人拿下资源上的胜利，石头少输了一点，但是其他资源都是赢了非常多，可以看到食物甚至赢了快要10000啊，这就是条顿的游侠猛攻。好啦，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到这了，那如果喜欢这部影片的话请记得帮我下订阅，我们下次再见咯，各位拜拜。